大家好，我们常用的自来水，水中有很多我们看不见的污染，包括了为了杀菌所用的化学物质氯，还有许多化学性的污染物以及重金属，例如铅，甚至于在运送的途中管路破裂后，微生物侵入所造成的细菌污染，都会危害我们的身体。那要如何避免这些危害呢？接下来我要介绍一台我们的康特净水器，透过以下2个实验，告诉各位康特净水器的功能非常的强大。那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康特净水器呢是由2支滤芯所组成的。第一支呢，它叫做高密度活性炭滤芯，它可以滤除水中的较大的脏污粒子、易臭、易涩、异味，还可以滤除水中的化学性污染物，例如氯，还有农药等等。它更可以滤除水中的重金属，例如铅等等。那第2支呢，它叫做含银质石英颗粒陶瓷滤芯。含银质石英颗粒陶瓷滤芯呢，它是由3个成分所组成的，它是由细藻土、陶瓷土，还有含银质的成分，经由高温烧结而成的。那它可以滤除水中的悬浮微粒，还有细菌等等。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所要用到的测试溶液。这个测试溶液呢，它叫做 OTO 测定液。当我将 OTO 测定液呢滴入水中的时候，水中的余氯若有残留的话，它就会显示为黄色。余氯含量越高的时候呢，显示的黄色颜色就会越来越深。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将我们的自来水把它倒出来。我们给它150 cc， 这样的自来水呢，我们将 OTO 测定液呢滴入5滴，我们就来看一下自来水当中的余氯残留有多高。搅拌棒呢均匀搅拌之后，各位会发现呢，自来水当中的余氯含量是非常的高的，它颜色非常的深。这样子的自来水呢，长期用起来的话呢，它会影响到我们的健康的。再来，我们就要将这样余氯含量非常高的自来水呢，送进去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当中。自来水呢，经由康特净水器第1道活性炭滤芯，第2道陶瓷滤芯之后呢，我们就将这样子的过滤水呢，把它接出来。康特水呢，我们把它倒出来之后呢，一样给它5滴的余氯测定液。当我们滴完 OTO 测定液之后呢，我们再用搅拌棒呢均匀的搅拌一下。拿来跟原来的自来水做一个比较，差别非常的大，对不对？这就证明了我们康特净水器呢，能将水中的余氯呢非常有效的把它滤除掉。那我们把它就定位。接下来我们再做一个实验，我们接下来要用到的呢，它叫做食用色素。当我们的自来水加入食用色素之后呢，我们就把它当作是有化学性污染物的水。那我们将我们的食用色素呢加到自来水当中。用我们的搅拌棒呢，均匀的搅拌一下。
各位发现这样子的水呢，非常的脏，对不对？然后我们就要把这样的水呢，自来水先倒过来。各位家的自来水一定不会是像这样子这么脏吧？那我们就要将这样子的水呢，送进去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当中。一样哦，经由我们的康特净水器第一道活性炭滤芯，第二道陶瓷滤芯之后呢，我们将这样子的过滤水呢，把它接出来。拿来跟原来的自来水做比较，差别非常的大，对不对？好，那我们把它就定位。原来的自来水是含有非常重的余氯，而且还含有化学性的污染物。经由我们的康特净水器呢，非常有效的将余氯给滤除掉，也非常有效的呢将化学性的污染物给滤除掉。加上我们的陶瓷滤芯，可以将水中的悬浮微粒还有细菌给它滤除。这样子的水呢，我们还可以拿来直接生饮哦。康特净水器不止功能完整，可以生饮之外呢，它还不用插电。市售的净水器非常多是需要插电的哦，当停电时就不能正常的使用。而康特净水器在停电的时候还可以正常的运作。康特净水器它不浪费水，许多市售的净水器像 RO 啦、电解水等等，至少要浪费1半以上的水。康特净水器将每滴水过滤得干干净净，完全不浪费。它更可以保留对人体有帮助的矿物质，例如钙、镁等等。市售的净水器有很多无法达到防止二次污染，而康特净水器陶瓷滤芯当中的含银质石英颗粒就可以解决二次污染的顾虑。会有这样含银质石英颗粒的技术，正因为康特净水器是来自瑞士的尖端科技。原厂成立在1928年，到现在已经将近有90年的历史了。原厂得到了 ISO 9001德国 TÜV 服务标章的国际认证，也通过了许多项的安全测试。比较有名的机构有美国哈佛大学、瑞士中央实验室、法国巴斯德机构。原厂更有许多的知名用户争相采用，像是欧洲的麦当劳、海尼根酿酒厂、可口可乐、百事可乐。有这么多的优势，相信康特净水器将是你最佳的选择。